上次我们把这台越动车这个轮胎轴承更换完之后，后面我在路上跑，就听到这个轮子下面靠这边就有这个异响声，速度越快也声音越大，但不是轮胎轴承的声音了，是另外一个响声。现在我们把车子举起来了，然后转动轮胎，两边的转动，大家听一下。现在我上面挂的是空挡，然后转动这边，行。我们再来听一下这一边，这边是右边。可以听到这里没有声音。这个声音有种类似刹车盘与这个刹车片摩擦的声音，但是跑得越快的时候，这个声音就会越明显，感觉有点不正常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轮胎拆下来，检查一下什么问题。把下面这个螺丝拆掉，然后刹车分泵这里就可以提上来了。现在我们把两块刹车片拆掉了，然后再转动的话，依然能够听到这个声音。这个声音还存在的话，就说明不是这个刹车片与刹车盘这里接触摩擦的声音了，也就是说另外有声音。根据我的观察，我终于发现这个问题了。这个声音其实是这块铁片与刹车盘接触的声音，也就是说这块铁片已经变形了。上次应该是安装的时候可能是把它变形了，更换轴承，然后开始没有注意。现在我们把这块铁片把它搬出去一点，与这个刹车盘这里隔开。再来转动一下，可以听到声音就消失了。现在我们就把刹车片装好，然后把轮胎也装好。现在全部装好之后，我们再来转动一下，看有没有这个声音。现在我们可以看到，不管是低速还是高速运转，这个声音都已经消失了。所以这个声音就是因为这个小铁板与这个刹车盘接触太紧，发出来的摩擦声音。所以我们平时在开车的时候，如果遇到类似这种声音，可以自己把它举起来，把轮子拆掉，自己检查一下，很多都是些小问题，
没有必要去4S店，像这种问题我们自己就可以搞定。